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来到踩点的一天了，要来吃一个据说很厉害的螺蛳粉。哒啦，这个有没有看到门口的人？好的，我们现在要遥远的排一下队，因为人。你在干嘛？你手上的黑色线是什么？半夜几点了？你告诉我。这是今天的第二个，现在约了11:30。挺好的呀。你煮个面谁吃？你吃。你吃。你吃。我才不吃。你不吃。我吃。我吃。对啊，很好吃吗？很好吃吧？好不好吃？好好吃。哎呀。我昨天安排了3天之后，就是今天的第二天。我们也很健康，我真的是有加那个纤维跟荞麦粉，然后汤也很好喝，肉也很。面食都很好吃，但是没有香料的。不是，我可以变个花样，要不我们不做煮面，我们做捞面。那这个捞面完以后，你会得到什么？你是吃不完的。是。生活不一样。Party 上无聊的我，看闺蜜唱歌的我。垮掉，整段垮掉。Oh my god， 你出来干嘛？不知道。Happy birthday。真的假的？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个寿司蛋糕，他本来想说出来的，想还要买一些。これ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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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猫。